因为他有台湾关系嘛，所以他在立场上基本上就是保替台湾人民保持一个表示意见的空间的。啊，美国为什么会反对当时这个公民投票法？就是说那时候的社会情势啊，应该时机还不到。就像我们后来要公投，阿扁总统要公投加入联合国，美国也反对了，因为他知道说，即使很多人已经支持了，但是在中国国民党这个的反制之下，要成功的机会、顺利通过的机会，应该是不高了。啊，所以美国的立场，基本上他就是要稳赢的啦，有把握才来做，没有把握就不要随便乱动了。这是我对美国国务院立场的了解。所以，从这个中国对台湾这个反应来看嘛，其实从一开始，就我们这个社团来讲，跟一些跟我们属性比较相同的社团来讲，我们认为服贸就是台湾主权的问题的。对。啊，所以我们也非常同对于。新世代跟学生的反应，超出我原来预期的这个能量。为什么？我认为我是非常同意这个主持人的那个用生存的角度的，就是一场生存的战争。对，就是说台湾的未来，到底是把台湾变成一个自己的国家，还是继续在这个中华民国这种流亡体制之下，这样苟且脱身了、我想这些年轻人他大概。没有办法继续忍耐，什么都找不到出路。中国国民党就是一直要把它导引到这个蓝绿对决。其实这些年轻人就跟你讲的，这是台湾跟中国的对决，是自由跟专制的对决，是这个民主跟独裁的对决。因为这个是体制的选择。我们在台湾已经不喜欢中国国民党这样子用中华民国宪法建构起来这个体制了，哪里？我们会喜欢中国共产党这样专制独裁的体制，所以这个学生是很自然的。刚刚这个沈大佬问了说，到底是社会情势的关系，还是说他们天生就是这个样子？我认为这是天生的。那我其实用一个简单的故事啦，我一个高中的同学，他的家庭背景，他就是在台湾的社会就是被定位叫做外省第二代。那去年暑假我去美国募款，原来他就回信说他要接待我，我就有点紧张，因为一般所谓的外省第二代家庭背景都是主张统一的，结果我去之后，我就问他说你为什么会变成支持台湾独立？他说我就是在台湾出生的啊，他说那你爸爸妈妈会支持你主张台湾独立嘛？他说我爸爸妈妈如果在，他应该是不会支持的。我说你跟你的哥哥姐姐会赞成吗？他说我哥哥姐姐是在中国出生的，我是我妈妈当时逃亡来台湾之后，再跟我爸爸会合之后生我的，所以我是台湾人我支持台湾是很自然的。所以他在这个中国1996年打飞弹的时候，他就带头要出来抗议中国对台湾打飞弹，他那种情感是自然的了。这些年轻的学生最近这几天都来找我说他们是我的粉丝，我都把我吓一跳。你的粉丝从来没有变那么多过，对不对？从来没有那么多。最近每天晚上都在 live 嘛，对不对？对对对，所以他们就表示他们就是说，他们就是很自然的，就是台湾是属于他们的。那我现在的想法就是说，我能够做的就是说。就我能够能力所及啊，把这个台湾这个土地，不要让中国共产党势力来台湾。服贸本来就是一个政治主权问题，所以当初一开始，很多这些学生啊，或者说这些所谓的大人，在决策中心的大人，也透过管道来说，你们的政治诉求太高了，就是说你们可不可以把这个台独的主张降低一点？我说什么叫降低一点？降低就是说我们挂的招牌就是挂台湾的国旗啊，就是挂这支旗子。OK， 我保留。就是台湾国旗啊，这个是共同盟的台湾国旗。
就是叫台湾国，就是海内外台湾社团主张台湾独立建国的，大家可以接受的台湾国旗啊，还没有公投了，但是就暂时性的啊，认一个指标了，就是要取代曾文琪。好，那我问你嘛，那这一个一开始场内的学生不让你们进去，是因为不让你们进去画这一个？我去爬行政院，从一楼爬到二楼的时候。把这支旗拿起来，有一帮学生叫我收起来、啊。学生叫你收起来，因为他以为这一张是那个民进党的党旗、啊，他以为是党旗啊，就叫我收起来。那我就顺他们意思收起来。那我是。可是蔡老师，后来330，我发现很多学生穿这一个图腾的 T 恤，只是它印成黑色。对对对，所以在整个运动的过程里面，就是有一部分的人认为我们政治主张太强烈了。那我们一直跟他讲说，我们就是了解到服贸的背后就是涉及到台湾的主权的问题，啊，主权就涉及台湾生存的问题，啊，所以我就跟他们讲说，我们是支持学生反服贸。我们是独派没有错的，独派支持学生反独派。OK， 你如果有能力，那学生未必支持独派。对了，对，就是这样啊。但是我跟他讲说，你如果有能力去找一些统派的来支持反独派啊，啊，那就没有话讲。学生找不到统派的支持。不是，就是不是学生啊，这些大人啊，叫我们要降低政治诉求的大人。哦，场内的决策核心。他透过管道。透过管道跟你们沟通。他认为说，我们把这个反独派就是跟。中国共产党这个发言人一样嘛，他认为说我们这样会引起私交了，但是你可以看出来，说最后还是在主权的问题。主权当然也是其中一个问题嘛，那阿宅，可是主权也不仅仅是这一次凸显出。